我第一次哭泣，为我擦干的是你。我第一次跌倒时，搀扶的是你。大爷，快过来吃饭吧。大爷，我馋肉了。等爸开始给你买啊、哦。大爷，你怎么不吃呢？我喜欢吃面。多想和从前一样。老公呢？爸给你带肉回来了。爸，这肉真香啊，你吃了吗？爸吃过了，第二次明天爸再给你买。时光时光慢些吧，不要再让你变老了，我愿用我一切换你岁月长留。老爸，你干嘛呢？我刚吃完饭。你吃的什么呀？今天老板请我们吃了一顿大餐，好几个菜呢，可香了。对了，我刚给你打过去的2000块钱，你别不舍得花，你要多买点好吃的，在那边好好学习啊、哦！哎，好了，老爸去干活去了。哎，再见。多想和从前一样，牵你温暖手掌，可是你不在。姑娘，你怎么来了呢？你就吃这个，这个挺好吃。啊！时光时光。